这是世界上最恐怖的监狱，里面关押着全球最危险的暴徒，有曾在北非掀起战火的雇佣兵网，有暗网悬赏榜第一的绝世杀手，他们随便哪一个放到外界，都能让一方天地为之震颤。然而此刻，数千名凶神恶煞的囚犯却整整齐齐地跪伏在地，连大气都不敢喘。在他们正前方，一位面容清俊的青年正慵懒地靠在原本属于典狱长的太师椅上。青年名叫陆渊。3年前，你奉师傅之命主动来到黑岭监狱，外面的人都以为你犯下滔天大罪，却根本没人知道这座黑岭监狱的地底下镇压着一条沉睡千年的渊龙之脉。你待在这里整整3年，就是为了把那狂暴无比的渊龙之气彻底炼化入体内。就在昨天，你终于成功了。渊哥，老大。这时，监狱长像只乖顺的哈巴狗，满脸讨好的递来一杯冰镇红酒。外面有人来探望您了。你慢慢睁开双眼，眸子里掠过一道暗金龙影。老头子总算舍得露面。你起身站定，伸了个懒腰，浑身骨骼发出一阵犹如龙吟般的爆响。然而，等你走进特殊接待室时，却不由得微微怔住。坐在防弹玻璃另一侧的，并不是你那个邋里邋遢的师傅，而是一名气场冷傲的绝美女人。女人摘下墨镜，露出一张精致的挑不出半点瑕疵的脸，可那双漂亮眼眸里却满是毫不遮掩的厌恶和高高在上。你找我？女人从头到脚扫了你一眼。我叫苏宁雪，是苏氏集团如今的总裁，同时也是你名义上的未婚妻。你眉头微挑挑，想起老头子当年确实塞给过你几样信物。苏宁雪从包中抽出一张支票，推到玻璃前的槽口边。陆渊，我不管你当年到底用什么花言巧语哄得我爷爷定下这门婚约，但现早就不是过去了。我苏宁雪如今身价10亿，而你不过是一个还在服刑的阶下囚。这500万算是给你的补偿，拿了这笔钱把婚书交出来，等你出狱之后，老老实实做个普通人，别再企图攀上苏家吃软饭。你盯着那张支票，忽然觉得有点可笑。渊龙之气大成之后，这世间的钱财对你来说早就像过眼云烟。你原本打算出狱后主动去退婚，因为渊龙之气才刚刚成型，若是强行和普通女子结合，反而可能害了对方的性命。你想太多了，我压根没打算吃你们苏家的饭。你随即转头朝门外的狱警招了招手。老黑，去把我床底下那个木盒拿过来。狱警恭敬地捧着一个古朴的紫檀木盒跑了进来，每一枚玉佩下面都压着一张泛黄的婚书。苏宁雪隔着玻璃，她眼尖地发现其中一张婚书上写着楚星婉3个字。楚星婉那可是星海首富楚振邦唯一的女儿，更是整个星海商界公认的顶级名媛。这枚是你们苏家的，拿走吧。苏宁雪强行压下心里的震惊，攥紧那张婚书，眼里的鄙夷却更浓了。陆渊，你到底是犯了什么罪才进来？连楚首富女儿的婚书你都敢造假？你该不会就是专靠这种手段到处招摇撞骗的骗子吧？你连解释的兴趣都没有，直接站起来转身朝接待室外走去。这是无可救药的烂泥！你望着木盒里剩下的4枚玉佩，有些无奈地叹了口气。退个婚都能被当成诈骗犯，要是等他们一个个找上门，光是烦都能把人烦死。算了，既然渊龙之气已经大成，今天就出狱，顺路去星海市把这些婚约全退掉。你提起木盒，径直朝监区大门走去。走到黑岭监狱那扇重达万斤、号称连导弹都轰不开的钛合金电磁大门前，你停住了脚步。你根本没要钥匙，而是慢慢抬起右腿，一声震得人耳膜发麻的巨响，大门被你一脚踹到扭曲变形，轰然倒飞出去数十米。四周高塔上的武装狱警看到这一幕，不但没有举枪，反而整齐划一的立正敬礼。3年了，他们这辈子都忘不了。3年前，这个少年正是用一模一样的方式一脚踹开大门走进来的。几个小时后，飞往星海市的头等舱里。陆渊，你跟踪我？你睁开眼睛转头看去，竟然又是苏宁雪，她正用戒备又厌恶的目光死死盯着你。你今天才刚出狱，就这么死皮赖脸跟我坐同一架飞机，甚至还打听到了我买的头等舱位置。陆渊，我刚才说的还不够明白吗？500万我已经给你了，你到底还想纠缠到什么时候？你嘴角忍不住微微一抽。苏小姐，被害欲望症也是病，建议你下机之后去挂个脑科看看。你敢骂我？就在这时，飞机广播忽然响起，本航班已抵达星海市国际机场。陆渊，人贵在有自知之明，出了这个舱门，你要是还敢跟着我，一定让你见识见识苏家在星海市的人脉，到时候你恐怕就要2进宫了。说完，他头也不回地朝舱门走去。然而他才刚走到机舱出口，就被2名神色紧张的空姐拦了下来。抱歉，这位女士，星海机场现在已经全面封锁，外面的安保等级已经拉到最高，正在迎接一位大人物下机，请您先稍等片刻。封锁机场，迎接大人物。在星海市，就算是首富出行，也绝不可能有封锁整个机场的排场。就在苏宁雪满心震撼的时候，乘务长一路小跑来到你面前，90度深深鞠躬，声音里甚至透着一丝发颤。尊贵的陆先生，外面来接您的人已经到了，请您先下机。所有乘客把目光投向了你，苏宁雪更是眼睛瞪得老大，简直像是活见了鬼。接我。眉头轻轻一挑，随即感应到外面那股熟悉的内劲气息，只得无奈摇了摇头。你在众人敬畏的目光里，越过呆若木鸡的苏宁雪，缓缓走下了飞机。刚走出廊桥，只见停机坪上整整齐齐停着2排黑色迈巴赫，最前方一个左脸带着刀疤、不怒自威的魁梧中年男人。星海市的大佬在场，绝对会吓得双腿发软。雷破天可是星海市黑夜里的王，一句话就能让星海商界地动山摇的恐怖存在。1年前，这雷破天不知死活跑到黑岭监狱附近寻仇，差点被泄出来的渊龙煞气搅成碎片，是你顺手保了他一命。
起来吧，搞这么大阵仗干什么？让人都撤了，送我去西郊楚家庄园。直到车队呼啸着驶离机场，苏宁雪才失魂落魄地走下飞机。刚才接走陆渊的到底是什么人？难道他不是刚刑满释放的囚犯吗？具体身份我们也不清楚，不过看外面那些人的统一西装制服，有人猜测可能是某个秘密特殊部门在押遣极端危险的逃犯。逃犯？秘密押解？对，一定是这样。他肯定是在黑岭监狱犯了事才逃出来的。我就说一个废物，怎么可能摇身一变成了大人物？这下好了，他被特殊部门抓走，下半辈子估计都得在暗无天日里待着，再也不可能来纠缠我了。此时，星海市西郊楚家庄园作为星海首富楚振邦的府邸，今天却是愁云惨淡。大厅内，楚振邦双眼布满红血丝，仿佛一夜之间苍老了10岁。病我治了，婚书我留下了，从今往后陆某和楚家两不相欠。陆先生，请。天心阁，那就去天心阁。入夜，星海市繁华地带天心阁，作为只接待身价10亿以上顶级富豪的销金窟，这里的安保极其森严。一辆辆顶级超跑停在门口，走下来的全是衣着光鲜的社会名流。你在雷破天安排下拿到了一张普通入场函，独自一人走进了金碧辉煌的会场大厅。雷破天身份敏感，不方便大张旗鼓进入这种场合，便留在外围清场。你随手找了个偏僻角落坐下。就在这时，哟，这不是我们刚出狱的陆大少爷吗？怎么楚家没赏你点残羹义善，跑这儿来想顺手牵羊偷东西了？只见苏宁雪挽着一个油头粉面的富家公子，那富家公子叫王浩，是星海市王氏建材的少东家。雪儿，这就是你说的那个死皮赖脸缠着你的劳改犯未婚夫？保安是怎么做事的？天心阁这种高雅地方，怎么连这种下三滥的货色都能放进来？估计是在外面捡了别人不要的入场券混进来的吧。陆渊，我劝你立刻滚出去。今晚这里汇聚了整个星海市的大佬，惹怒了任何一位，都不是你能承担得起的。聒噪！他妈说谁聒噪？王浩见在美女面前丢了面子，伸手就要去抓你的衣领，你连手指都没动，体内一丝外泄的冤龙气息猛然一震，王浩只觉得一股排山倒海的力量撞上胸口，整个人连退4、5步，一屁股跌坐在地上，摔了个狗吃屎。王少，你没事吧？苏宁雪大惊失色，连忙伸手去扶他。王浩脸色涨红，感觉脸面全丢光了，刚想爬起来叫保镖，拍卖台上的灯光突然亮起，清脆的钟声回荡全场，宣告拍卖会正式开始。小子，你给我等着！哼，拍卖会结束，我让你跪着爬出天心阁！两人灰头土脸的坐回了前排 VIP 座位。拍卖会由天心阁首席拍卖师冷如霜亲自坐镇主持，他刚一登场就吸引了全场男人的视线。前面几件拍品都是些古董字画，你根本提不起半点兴趣。直到1个小时之后，冷如霜抬手揭开，水晶展台上的红绸一朵，全身流转着幽蓝光辉，花瓣好似星光凝成般耀眼的莲花。各位贵宾，今晚的压轴拍品300年行魂莲，起拍价5000万，每次加价不得低于100万。6000万，6000万，8000万！星魂莲乃是延年益寿的极品灵药，现场那些富豪彻底红了眼，疯狂叫价。王浩也跟着举起了号牌，他今晚正是接了家族的死命令，无论如何都要拍下这株星魂莲，去巴结一位省城来的大人物。1个亿！全场顿时安静了一瞬。2楼一间普通包厢里，忽然传出一道苍老嗓音1亿2000万！老夫乃江南药王谷长老，还望诸位卖老夫几分薄面。听见药王谷这3个字，全场富商纷纷倒吸一口冷气。那可是武道界和中医界都赫赫有名的大派，谁敢轻易招惹？王浩的脸色也瞬间僵住，只能满心不甘地放下了号牌。就在所有人都认定星魂莲必定归药王谷所有时，偏僻角落里，你慢悠悠举起了手里的号牌，语气淡的仿佛只是在菜市场买颗白菜。3个亿！整个会场刹那间死一般安静，所有人的目光都像聚光灯一样齐刷刷落在你身上。这小子疯了吗？一个穿着破烂的人能拿出3个亿？这可是药王谷看中的宝贝，他居然敢当众虎口夺食，这是嫌自己命太长了吧？王浩和苏宁雪更是当场瞪圆了眼睛。你到底在这里发什么疯？天心阁的规矩你不知道吗？恶意抬价又拿不出钱，可是要被当场砍断双手的。冷如霜也微微皱起漂亮的眉。这位先生，请您再次确认您的报价。如果验字无法通过，天心阁的怒火绝不是你能承受的。你压根懒得解释，随手从怀里摸出一张通体漆黑，还镶着金龙纹路的卡片，屈指轻轻一弹，去刷。这是国际暗网和瑞士联合银行联手发行的黑龙至尊卡，全球限量不足10张，而且透支额度没有上限。无比恭敬地用双手将黑卡取出，转身递给了身后的财务人员。不到半分钟时间，财务人员就满头大汗地跑了出来，对着冷如霜拼命点头示意。3个亿，成交！恭喜这位先生成功拍下星魂莲。全场顿时一片哗然，他竟然真的拿得出3个亿！苏宁雪整个人如遭雷击，脸色惨白，大脑中一片空白。那个被他当成劳改犯，还当众退婚羞辱的男人，竟然能随手甩出3个亿！这绝不可能！
是他在监狱里靠诈骗弄来的黑钱。苏宁雪只能在心底这样近乎崩溃地安慰自己。拍卖会正式结束，工作人员捧着装有星魂莲的玉盒，恭敬送到你手里。冷如霜亲自从台上走下来。先生，您虽然财力惊人，可匹夫无罪，怀璧其罪。药王谷的人，还有星海市几方势力派来的哈手，现在已经把天心阁外面围得水泄不通。您要是信得过我，天心阁有一条地下密道，可以护送您安全离开。密道，我做事向来只走正门，一群土鸡瓦狗也配让我绕路？话音落下，你迈开大步，径直朝着天心阁正门走去。冷如霜望着你挺拔的背影，太狂了！就算你背后真有通天背景，双拳必究难敌四手，外面可足足有着上百名武道高手啊！天心阁大门，夜色沉沉，狂风呼啸，暴雨如瀑般倾盆而下。你刚刚踏出大门，四周阴影里立刻涌出黑压压一大片人影，为首的正是方才在包厢里出嫁的药王谷长老，他身边还跟着7、8个气血悠长的武道内劲高手。而另一侧，王浩带着几十名手握砍刀的黑衣保镖，同样气势汹汹地堵死了去路。苏宁雪则躲在王浩的车里，正隔着车窗死死盯着眼前这一幕。小子，把星魂莲交出来，老夫或许还能饶你一命，只毁掉你这一身五脉。陆渊，你刚才在里面不是狂得很吗？3个亿又能怎样？老子今天不仅要你的命，还要把你的钱和灵药一起抢走！你缓缓停下脚步，任凭暴雨不断冲刷着脸颊，体内那股渊龙之气，从拿到星魂莲的那一刻开始，就早已压抑不住的疯狂沸腾。废话真多。你慢慢抬起右手，下一秒，一股仿佛从九幽地狱冲出的恐怖威压，以你为中心，轰的一声向四面八方爆发开来，仿佛有一条漆黑狂龙虚影在暴雨里仰天咆哮，恐怖气浪凝成实质般的冲击波，连倾盆雨幕都被硬生生震开，形成一片绝对真空的区域。不好！这是宗师境之上的强者！药王谷长老感受到那股毁天灭地的威压，脸色瞬间骇然狂变，整个人吓得几乎肝胆俱裂。可是已经晚了，你抬手隔空一掌压下，狂暴的渊龙罡气好似泰山当头碾落。药王谷长老和那7、8名内劲高手，甚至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就被这股力量硬生生压得跪倒在地。至于王浩带来的那些普通保镖，更是被气浪当场掀飞10几米远，整个人瘫在积水，浑身像筛糠一样颤抖。车里的苏宁雪更是死死捂住嘴，惊恐的连呼吸都停止了。这还是个人吗？你一步步走到王浩面前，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你刚才说要动谁？陆爷，陆祖宗，我真的错了，是我有眼无珠，求您大人有大量，饶过我这一次吧。这种蝼蚁杀了他都嫌脏手。身影如鬼魅一般消失在雨夜深处，而此时天心阁顶楼最神秘也最隐蔽的天字号包厢之中，巨大的单向防弹玻璃后面，一双清冷如月的眼眸将下方发生的一切尽收眼底。包厢里，冷如霜正恭敬地垂着头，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在冷如霜前方，一位容貌倾国倾城的白衣女子正安静坐在一张特制轮椅上。她就是天心阁真正的幕后老板，也是帝都最神秘古武世家慕容家的长女慕容秋水。只是慕容秋水的脸色透着病态般的苍白，她的双腿表面甚至隐约凝结着一层薄薄寒霜，这正是她自幼所中的极寒剧毒，九阴绝脉，普通人碰上一点都必死无疑。她也是靠无数天才地宝才勉强活到如今。小姐，这个陆渊来历不清，出手更是狠辣至极，而且实力深不可测。慕容秋水轻轻敲着轮椅扶手，她刚才爆发出来的那股气劲儿，竟让我体内沉寂了20年的九阴寒毒都生出了一丝畏惧般的战栗。查，动用天心阁所有暗网情报，我要知道他全部底细，因为他很可能是我慕容秋水这一生唯一还能重新站起来的希望。慕容秋水望向你消失的那片雨夜，星海市东郊卧龙山，这里是整个星海市风水最佳，也是地价最惊人的区域。山巅之上矗立着一座宛若人间仙境的庞大庄园，云顶天宫。这里曾经是前朝王爷的避暑行宫，后来被雷破天砸下10亿巨资买下，又重新大规模翻修，却一直空置着，连他自己都不敢搬进来。因为雷破天心里清楚，只有真正的人中真龙才配得上这片风水宝地。黑色劳斯莱斯破开层层雨幕，稳稳停在云顶天宫的白玉台阶前。陆爷，这就是我专门为您备下的住处。这座山底下藏着一条微型天然温泉灵脉，最适合您静心修炼、调养身心。亲手为你拉开车门，你迈步下车，深深吸了一口裹着雨水和泥土气息的空气。你能清楚感觉到一缕缕微弱却精纯的灵气正顺着毛孔钻入体内，与你体内的渊龙之气产生清新共鸣。不错，你确实有心了。山庄里里外外我都安排了最精锐的天煞暗卫，绝不会让任何人前来打扰你，我这就先行告退。雷破天恭敬一躬身，十分识趣地退了下去。偌大的云顶天宫之中，此刻只剩下你一个人。你来到庄园深处一间宽敞静室，直接盘膝坐下，将那只装着星魂莲的玉盒取了出来。玉盒刚一打开，一层幽蓝光晕瞬间照亮整间屋子，浓烈药香扑面而来，勉强够我稳住第一层渊龙之气。你没有半点犹豫，双手迅速结印，猛然张口一吸，只见那株星魂莲竟化作一道璀璨幽蓝星河，径直飞入你的口中。
刹那之间，你体内仿佛有一头洪荒巨兽彻底苏醒，恐怖暗金光芒从你全身毛孔中爆射而出，瞬间将你身上的衣服震得粉碎。卧龙山巅，原本倾盆落下的大雨突然诡异停住，整座山头上方乌云汇聚成一个巨大的漩涡。与此同时，卧龙山半山腰的盘山公路上，一辆黑色防弹迈巴赫正在雨夜里艰难前行。小姐，卧龙山上的天象太不对劲了，刚才还是倾盆大雨，现在不止雷声滚滚，空气里竟还压着一股让人心悸的威压。您的身体……慕容秋水没有开口，他死死盯着山顶上空的巨大乌云漩涡，脸上浮现出难以压住的激动。那是真玉化华引动天象，冷姐快，全速上山！他不只是一位宗师，极有可能已经踏入了传说中神境的绝世高人。我的九阴绝脉终于有救了。当他们赶到云顶天宫门前时，却被几十名全副武装的天煞暗卫拦住去路。站住！私人营地，擅闯者死！冷如霜刚要发作，慕容秋水却轻轻抬手拦下了他。告诉你们家主人，天心阁慕容秋水前来拜山。正准备开口拒绝，脑海中却忽然响起一道如洪钟大吕般的声音：让他们进来。这是传说中的千里传音。暗卫统领浑身猛地一震，立刻恭敬收起武器，主动让开一条通道。冷如霜推着慕容秋水穿过一重重回廊，来到净室门外。门没锁，进。你身上的气息已完全收敛，看上去就像一个没有半点内力的普通青年。可慕容秋水却敏锐察觉到，你眼眸之中偶尔闪过一抹令人灵魂战栗的暗金龙影。天心阁真正的幕后主人，帝都慕容家的大小姐，你不在帝都安稳待着，偏要跑到星海市这荒郊野岭来找我，就不怕露露把命丢了？慕容秋水心头猛地一震，对方竟然一眼就看透了他的身份来历。陆先生果然神机妙算，秋水深夜贸然前来打扰，实属无奈。只因秋水身中绝寒之毒，命不久矣。今夜在天心阁见识了先生那宛如神明的手段，所以特意前来求医。求医？你将酒杯轻轻放下，缓缓站起身来，一步步走到慕容秋水面前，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你忽然抬起手，一把捏住慕容秋水的下巴，逼得他不得不抬起头。大胆！退下！陆先生，只要您能治好我的双腿，再救我一条命，我慕容秋水还有整个天心阁都愿意奉您为主。九阴绝脉，这根本不是什么毒，而是一种天生绝脉。你体内的寒气早就侵入骨髓，甚至连心脉都被冻住了70%，最多再撑3个月。先生果然慧眼如炬，帝都无数国医圣手也是这么说的。可我不想死，我还有滔天血仇没有报。我能救你，但我不需要你的孝庄。天心阁在我眼中也只是小打小闹而已。我要的是药。药？没错，你想活命，我需要3味顶级灵药：万年火灵芝、九幽冥岩草，还有传说中的真龙之血。这3样东西，只要你能在1年之内替我找到任意一样，我就保你10年不死。如果3样都能找齐，我让你当场踏入武道宗师之境。慕容秋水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这3样宝物随便拿出一样，都足以让整个古武界掀起腥风血雨。好，我答应你，就算耗尽我慕容家残存的情报，我也一定替您寻来。很好。你随手一挥，慕容秋水盖在双腿上的羊绒毯瞬间化作飞灰，露出一双虽然修长完美，却苍白如纸、布满冰霜的玉腿。你并指如剑，指尖燃起一团暗金色火焰，那正是由至阳渊龙之气压缩凝成的渊龙之焰。你在慕容秋水的膝盖、脚踝以及足底几处大穴上飞快点落。整整20年来，他的双腿第一次恢复了知觉，那是一种极致的灼热感，仿佛有滚烫岩浆在他冰冷经脉中奔涌，疯狂吞噬着那些致命寒气。几分钟后，你缓缓收回手指，额头上也隐隐冒出一层细汗。九阴绝脉的寒气果然霸道。我刚才已经用渊龙之焰封住你心脉周围的寒气，也顺手打通了你双腿的一部分经脉。接下来的3个月，你可以像正常人一样走路，甚至还能动用真气。但3个月之后，如果还没有找到我要的药，你会死得比之前更加痛苦。慕容秋水试着轻轻动了动脚趾，紧接着他难以置信地扶住轮椅，扶手竟然真的一点点站了起来。20年了，他终于再次体会受到了脚踏实地的滋味。情绪激荡之下，这位帝都天骄并直接双膝一软，跪倒在你面前：“先生再造之恩，秋水永世不忘。”行了，少来这些虚的。冷如霜带你家主子离开吧，我要休息了。清晨，星海市西郊楚家庄园，阳光透过落地窗洒在奢华的公主床上。楚心婉揉了揉眼睛，从睡梦中缓缓醒来。她猛地坐起身，摸了摸自己的脸颊，又低头看了看双手。我没死。她清楚地记得自己被那种可怕的梦魇折磨了整整1个月，身体一天比一天虚弱，甚至能感觉到灵魂正在被什么东西一点点撕碎。可现在她不仅神清气爽，甚至觉得身体比生病前还要轻盈有活力。星婉，我的宝贝女儿，你终于醒了。谢天谢地，我楚家总算熬过这一劫了。爸妈，
到底是谁救了我？他昏迷的时候虽然眼睛睁不开，但外面的声音还是偶尔能听见一些。张秋和眼神一闪，连忙开口：“是清虚子大师，他昨晚布下了7星聚魂阵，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你从鬼门关拉回来，真是活神仙啊！等会儿咱们可得准备厚礼，好好去道谢。”对，清虚子。楚清婉微微皱眉，他隐约记得在自己最绝望、即将坠入黑暗深渊的最后一刻，是一道霸道到极致的龙吟声震碎了黑暗。紧接着，你那根带着温热和奇异力量的手指点在了他的眉心。那股力量绝对不是什么道士阵法，而是纯粹的让人莫名安心的阳刚之气。不对，妈，你在撒谎。那个清虚子是什么货色，我最清楚。他要是真有这本事，我怎么会拖到今天？行了，别瞒着孩子了。唉，昨晚救你的确实不是清虚子，而是一个叫陆渊的年轻人。陆渊？爸，你说他叫陆渊？是啊，怎么了？他叫陆渊，他长什么样子？是不是很高，眼神很深邃，身上还有一种让人不敢直视的气势？确实是。魂叔，我的魂叔呢？姓婉，你找那个干什么？那个姓陆的确实拿来过一张婚书，可他是个刚出狱的劳改犯啊！他肯定是想借着治好你的借口，来我们楚家骗钱骗色。我昨天已经把他赶走了。什么？你把他赶走了？妈，你知不知道你干了什么蠢事？楚清婉气得浑身发抖，她深吸一口气，从自己的私人保险柜最底层取出了一个精致的紫檀木盒，木盒打开，里面静静躺着一枚雕刻着凤纹的玉佩。爷爷临终前千叮咛万嘱咐，说我们楚家当年能发迹，全靠一位隐士高人的指点。那位高人留下了一枚盘龙玉佩和一纸婚书，说只要持有盘龙玉佩的传人出现，就是我楚心婉命中注定的真龙天子。我苦等了这么多年，连那么多豪门公子的追求都拒绝了，就是为了等他。你们倒好，人家不仅救了我的命，你们还把他当成骗子赶走了。姓婉，你说的是真的？他就是老爷子说的那位高人的传人。备车，马上备车！我要去找他！楚清婉连妆都没化，随手套上一件风衣，疯了一样冲出家门。她堂堂星海市第一名媛，楚家千金，绝不允许自己命中注定的男人就这么被家族的愚蠢给弄丢了。同一时间，星海市 CBD 中心苏氏集团大厦总裁办公室内气氛压抑到了极点。你说什么？王氏建材单方面撕毁了和我们所有的合作合同，甚至还动用关系，让银行停了我们苏氏的贷款审批。是的，苏总，而且王少那边放话了，说如果您不交出一个交代，3天之内就要让苏氏集团在星海市彻底出名。交代？他想要什么交代？昨晚从天心阁回来后，他几乎做了一整晚的噩梦，梦里全是被你那恐怖力量碾碎的画面。今天一早他就接到消息，王浩的下半生彻底废了，膝盖骨粉碎性骨折，连最顶尖的骨科专家都宣布他只能在轮椅上过完余生。而药王谷那位长老更是当场暴毙，王家家主王振山震怒，发誓要将凶手千刀万剐。而因为当时苏宁雪和王浩在一起，王家把怒火也发泄到了苏家的头上，认为是苏宁雪带来的那个野男人害了王浩。苏总，王家放话了，那个打伤王少的凶犯叫陆渊，只要您能把陆渊绑到王家面前负荆请罪，王家不仅恢复合作，还会给苏家注资1个亿，否则秘书不敢再说下去。陆渊，又是这个陆渊，这个扫把星魔神！指甲深深嵌进了掌心，他到现在都固执地认为，你昨晚展现出来的所谓实力，肯定是动用了什么见不得光的邪术。那种暴力狂杀人犯，怎么可能真是什么大人物？大人物会为了500万为自己退婚吗？他惹下滔天大祸，自己躲起来当缩头乌龟，却让我苏家来背包，简直无耻到了极点！去，立刻动用苏家所有关系网，哪怕花重金请星海市地下的人出手，也要把陆渊这个混蛋给我挖出来！只要找到他，马上通知王家，我要让他明白，得罪星海市豪门的下场，不只是重回监狱，更是生不如死。不用找了。陆渊，你还敢出现？省省吧，外面那几个酒囊饭菜已经躺在地上睡着了。你随手拉过一张椅子坐下，眼神冰冷地盯着苏宁雪。苏宁雪，我本以为你只是势利眼，没想到你的心肠竟然这么歹毒。怎么，想把我交给王家换你们苏家的荣华富贵？难道不是你罪有应得吗？你以为你会点功夫就能在星海市横着走？王家可是有省级大背景的，你打残了王浩，就算我今天不交出你，你觉得你能活着离开星海市吗？陆渊，看在当年婚约的份上，我给你指条明路，你现在立刻跟我去王家跪地求饶，任由他们处置，或许还能留条狗命，否则连我苏家都要被你连累死。看着眼前这个面目可憎的女人，你只觉得一阵索然无味，真不知道老头子当年是瞎了哪只眼，竟然给自己定下这种婚事。王家算个什么东西？
我今天来是通知你一件事。当年你爷爷从我师傅那里借走了一尊青铜药鼎，作为定音器物之一。3天之内把药鼎完好无损送到我面前，否则不用王家出手，我陆渊亲手灭了你苏家。你做梦！那是我们苏家的传家宝，你个诈骗犯还想敲诈勒索！顺便告诉你一句，你心心念念的那个王家活不过今晚。疯子，彻头彻尾的疯子！他还想灭了王家，他以为他是谁？天王老子吗？苏宁雪跌坐在办公椅上，气急反笑。她立刻拿起桌上的电话，拨通了王振山的号码。喂，王家主吗？我是苏宁雪，陆渊刚才来找我了。星海市南区的王家别墅群灯火通明，王振山坐在大厅主位上，在他周围站着数十名气息彪悍的武者，这些人都是他花重金从周边省市请来的高手。家主，那个姓陆的小子真的敢来吗？那苏家小娘皮说不定是在虚张声势。区一个刚出狱的劳改犯，就算学过几年三脚猫功夫，听到我们王家的阵仗，早就吓破胆了吧？不能掉以轻心，那小子能一招废了药王谷的长老，绝不是泛泛之辈。不过今晚我不仅请了诸位，还特意向江北武道协会的副会长求援，只要他敢踏进这大门一步，我要他有来无回，为我而报仇。别墅庄园的厚重的2扇纯铜大门轰然炸裂，烟尘弥漫中，一道修长身影踏着满地残破缓缓走进大厅，你一袭黑衣，眼神冷漠如冰。王家家主是吧？我本不想赶尽杀绝，但你千不该往去动我身边的人。你今天刚回龙雾山庄，雷破天就满身是血的跑来汇报，说王家为了逼你现身，竟然派人砸了天煞商会名下的几处厂子，还打伤了上百名弟兄，这触到了你的底线。身为渊龙之主，护短是你唯一的原则。王振山看着地上的惨状，目眦欲裂。你就是陆渊，小畜生，你还真敢来送死！给我上！把他拿下！数十名武者怒火着手持各种兵器，如潮水般向你涌来。你面无表情，甚至连脚步都没停一下。你缓缓抬起右手，五指成爪，猛地向下一压，渊龙破军。大厅里响起了一声真实龙吟，一股肉眼可见的暗金色气浪以你为中心轰然炸开，没有任何花哨招式，只有绝对力量的碾压。冲在最前面的10几名内劲武者，连你的衣角都没碰到，就被这股恐怖罡气当场暴毙。剩下的武者双腿像灌了铅一样钉在原地，浑身疯狂发抖。这是高阶禁气外放，他才多大？独眼武者尖叫一声，转身就想跳窗逃跑。走得了吗？一道暗金色真气破空而出，直接洞穿了那独眼武者的后脑勺。不到半分钟，大厅内除了王振山，再没有一个站着的人。王振山扑通一声瘫倒在地上，当场吓失禁了。你到底是谁？下去问阎王吧。住手！庶子敢尔！只见一名身穿唐装、鹤发童颜的老者，带着数名气息强悍的弟子冲了进来。是江北武协的赵护会长，赵老救我！好狠的手段，小小年纪竟敢在星海市这般放肆，眼里还有王法吗？还有我江北武道协会吗？王法在这星海市我陆渊就说了算。至于你那个什么武道协会，你身形一晃，如同瞬移般出现在赵副会长面前，在对方惊骇到极点的目光中，一把扣住了他的脖子，将他整个人凌空提起。咔嚓，清脆的骨裂声骤然响起。被你丢在了地上，王振山彻底绝望了。他心里清楚，王家今天彻底完了。你屈指轻轻一弹，一抹气劲瞬间终结了王振山的性命。解决完这一切，你拿出手机拨通了雷破天的电话，带人过来洗地。王家的产业明天早上我要看到全部并入天煞商会名下。挂断电话，你转身走进夜色之中，而远在苏氏集团焦急等着好消息的苏宁雪根本不知道，她视作依仗的庞然大物，在你面前连3分钟都没撑住。星海市苏家大宅，苏宁雪坐在客厅的真皮沙发上，手里死死攥着手机，掌心早已全是冷汗。距离她给王振山打完电话已经过去2个小时了。按理来说，王家如果抓到了陆渊，肯定会第一时间通知他过去关刑，借此来消解心头怨气，顺便敲定对苏氏集团的注资。可是电话那头始终只有令人窒息的忙。怎么回事？难道王家的还没找到那个废物？就在这时，大门被猛地推开，苏宁雪的父亲苏家现任家主苏伯庸连滚带爬地冲了进来。爸，你怎么了？是不是王家那边有消息了？没了。顾天河脸上的狂傲瞬间变成了无尽惊骇，他引以为傲的护体罡气在元龙之焰面前连半秒都没撑住，直接像纸糊一样被撕碎。顾天河整个人像断线风筝般倒飞出上百米，重重砸在山壁之上，一拳半步神境的玄冥宗宗主当场重创。你到底是什么怪物？能接我一拳不死，你勉强算个大点的蝼蚁。每往前一步，身上的气势就更胜一分。苏宁雪彻底傻了，她把所有希望都压在顾天河身上，以为能轻松捏死你。看着一步步逼近的你，苏宁雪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了。苏宁雪，你这一生最大的悲哀就是永远看不清自己的位置。你甚至没有为他停下半步，直接从他身边走了过去。对这种蝼蚁，无视才是最狠的惩罚。失去一切的苏宁雪，下半辈子只能在无尽悔恨和底层泥沼里苟延残喘，生不如死。拿来。什么？
你玄冥宗100年的底蕴应该都带在身上了吧？交出来，留你全尸。想抢我玄冥宗底蕴，做梦！老夫就算死也要拉你垫背！玄冥自爆大法！顾天河体内真气开始疯狂逆转，身体像气球一样迅速膨胀起来，一股毁灭气息正在疯狂酝酿。半步神境，强者自爆，足以把这半座卧龙山夷为平地。他想要青铜药鼎，做梦！那尊药鼎可是我们苏家踏入省城顶流圈子的敲门砖。我已经秘密把它献给了省城的玄冥宗，明天玄冥宗的特使就会抵达星海市来取鼎。爸，你疯了！陆渊他只给了我们3天时间，王家就是前车之鉴啊！如果不把药鼎还给他，他真的会灭了我们苏家的！闭嘴！苏伯庸狠狠一巴掌扇在苏宁雪脸上，直接将他扇倒在地。你懂个屁！陆渊再能打，也不过只是一个人。哼，他杀得了几个世俗武者？难道还能对抗真正的武道宗门吗？玄冥宗里可是有真正的宗师坐镇。只要明天把药鼎交接给玄冥宗特使，我们苏家就能得到玄冥宗庇护。到时候陆渊若是敢来，那就是死路一条。苏伯庸眼中闪烁着疯狂的光芒，在这场豪赌里，他选择把筹码压在底蕴深厚的武道宗门身上，而不是一个来历不明的年轻人。王家被灭门的消息虽说被相关部门死死压了下来，可还是在星海市地下圈和顶级圈层里掀起了惊天巨浪，所有人都在拼了命打探那个一夜之间把王家连根抹去的陆爷究竟是哪里冒出来的狠人。而这个时候，站在风暴最中心的你，却正盘腿坐在云顶天宫的灵泉里闭目吐纳。水面之上，一丝丝白色灵雾随着你的呼吸钻入体内，你身后的黑色渊龙虚影在星魂莲不断滋养后，已经变得凝实不少。龙鳞之上泛着冰冷的暗金寒芒，渊龙诀第1层也算是真正彻底稳住了。你慢慢睁开双眼，水面顷刻炸起一片浪花。你起身而立，随手披上黑色浴袍，迈步走出静室。刚走进大厅，雷破天就满脸恭敬地迎了过来。怎么回事？接收王家产业碰上麻烦了？你走到酒柜旁，给自己倒上一杯烈酒。回陆爷，接收一切顺利。如今星海市谁不清楚天煞商会背后有您撑腰，根本没人敢来找不痛快。是楚家那位大小姐。楚清婉她已经在卧龙山庄外站了整整1夜，今早还飘起了小雨，暗卫劝她离开，她也不肯，还说要是见不到您，她就死在山门口。楚清婉，不是早把婚书还给楚家了吗？彼此不是已经两清了？这个女人又跑来闹什么？让她进来吧。你倒想瞧瞧楚家这回到底打的什么算盘？没过多久，浑身湿透的楚清婉被人带进了大厅。她看见你的那一瞬间，这位向来高高在上的星海市第1名媛，竟然双腿一软，直接跪在了你面前，出乎在场所有人的预料。我治好了你的病，你也拿回了婚书，你我之间已经再无牵扯，你现在又想演哪一出？陆先生，星婉今日是来向您赔罪的。我父母眼界太浅，冲撞冒犯了您，星婉愿替他们向您磕头认错。可那份婚书，星婉绝不会答应退掉。说完，他从怀中万分小心地取出那枚盘龙玉佩。爷爷临终前亲口交代过，持有这枚玉佩的人，就是我楚星婉命中注定的夫君。星婉等了您足足20年，哪怕您真是阶下囚，星婉也认定了。更何况昨夜王家发生的事，星婉已经听到一些风声，先生本就是9天之上的真龙。星婉知道自己高攀不起，但星婉愿意做先生身边端茶递水的丫鬟，只求先生别赶我离开。这番话若是让星海市那些追求楚星婉的公子哥听见，恐怕能当场嫉妒到吐血。堂堂首富家的千金，居然卑微到求着给别人当丫鬟，可你的心里却没有半点波动。渊龙之气天生霸道冷绝，寻常女子的容貌在你眼中不过浮云。想做我的丫鬟，你还差得远。你那点自以为傲的家世和美貌，在我这里根本不值一提。回去吧，别逼我让人把你丢出去。陆先生，星婉明白您绝非普通人，但楚家也并非一点用处都没有。我知道您正在寻找稀有灵药，而我们楚家正好掌控着整个江东省最大的地下中药材流通渠道。只要您愿意让我留在您身边，楚家的全部资源都任由您随意调动。你如今确实急需大批顶级药材来冲击渊龙诀。慕容秋水那边虽然答应帮你寻找3大绝顶灵药，可那种东西本就是可遇不可求，日常修炼仍旧需要海量基础灵药来堆积，倒是有点意思。你望着楚星婉倔强不退的眼神，既然你这么执意想留下，那就先拿出你的价值给我看，去替我备好100年份以上的野山参，何少无也各准备10株，明天日落之前送到这里。若是做不到，以后就永远别再踏进卧灵山半步。星婉遵命，一定做到。只要能留在这位神龙般的男人身旁，哪怕付出再大的代价也都值得。第2天上午，星海市苏家大宅，一辆挂着省城特殊牌照的黑色越野车停在苏家门前，2名身穿灰色唐装的男子走了下来。走在前面的那人面色阴冷，双手满是厚厚老茧，太阳穴高高鼓起，显然是外家功夫修炼到了极致的高手。恭迎玄冥宗特使大人，免了吧，我乃玄冥宗外门执事裘老三，
苏家主，宗主对你献上的那尊药鼎很有兴趣，东西都备妥了吗？备好了，早就备好了，就在密室之中。特使大人，里面请。大厅正中央，一个被红布遮住的物件安静摆放在那里。苏伯庸走上前，猛地一把扯下红布，一尊足有半人高、通体爬满古老铜绿与神秘篆文的青铜三足鼎顿时出现在众人眼前。这尊鼎乍看古拙普通，可若是细细感应，便能察觉它周身若有若无地散发着一股令人神清气爽的药香。好东西，不愧是传闻中能够自行汇聚天地灵气，还能提升丹药品质的神农方鼎仿制之物。苏家主，你这次可是立了大功！哈哈哈哈哈！宗主已经发话，只要把这尊鼎带回宗门，成为我玄冥宗在星海市唯一的代言人。多谢宗主提携，多谢特使大人。有玄冥宗当靠山，那个陆渊还能算什么东西？他要是真敢上门，那就是自己送死。既然东西已经确认没问题，那我就带走了。仇老三抬了抬手，示意手下上前搬鼎。然而就在他的手下刚碰到青铜药鼎边缘的瞬间，一道冷到骨子里，仿佛从九幽地狱深处传来的声音突兀的在大厅里炸响：“这尊鼎是我的，谁敢碰谁死！”众人脸色大变，猛地转过头，只见大厅门外不知何时多了一道修长身影，神情淡漠地看着厅内众人，就像在注视一群死人。陆渊，你竟然真的敢来！你这个不知死活的劳改犯！今天可是玄冥宗特使在这儿，你还不快跪下磕头求饶！陆渊，你真以为灭了一个王家，小人得志，星海市就没人能治你了吗？这位可是省城玄冥宗的求执事，玄冥宗可是传承数百年的武道大宗，杀你就跟踩死一条狗一样。哼，你就是那个在星海市闹得沸沸扬扬的陆渊。小子，看在你年纪轻轻练武不容易的份上，现在立刻给我滚出去！我可以当作没看见。否则，猛地抬脚踏在坚硬的大理石地面上，蛛网般的裂痕瞬间朝四周蔓延开来。否则，老子把你的骨头一寸一寸捏碎！玄冥宗没听过，不过敢拿我陆渊的东西，别说你是什么狗屁玄冥宗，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今天也得把命留下。找死！对眼手！仇老三怒吼一声，全身骨骼发出阵阵爆响，右手瞬间化作一只狰狞铁爪，这一爪就算钢板也能抓出5个窟窿。苏伯庸和苏宁雪脸上同时露出残忍笑意，仿佛已经看见你喉咙被当场捏碎的惨状。然而面对这雷霆万钧的一击，你连手都没有抬，只是淡淡吐出一个字儿：跪。一股无法形容的恐怖威压，如同10万大山当头砸落，瞬间笼罩了仇老三。那是最纯粹的渊龙之威，是凌驾于所有世俗武道之上的碾压。仇老三引以为傲的铜皮铁骨，在这股威压面前脆得像纸一样。他的双膝瞬间粉碎性骨折，伴随着一声凄厉到极点的惨叫。上一秒还不可一世的玄冥宗特使，下一秒便重重双膝砸地，直接把大理石地面砸出2个深坑，全场死寂。苏伯庸脸上的笑容彻底僵住了，苏宁雪更是双腿一软，直接跌坐在地，满眼都是难以置信的恐惧。秒杀！玄冥宗的高手居然连你一片衣角都没碰到，就被一声暴喝就被废了。这到底是什么实力？你到底是什么境界？顶尖高手？不，你绝对不止顶尖高手！仇老三趴在地上，全身剧烈痉挛。死人没必要知道那么多。你屈指一弹，一抹暗金色渊龙之焰瞬间没入仇老三眉心。仇老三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整个人就在瞬间化作一滩黑色灰烬。另一名玄冥宗弟子直接吓得魂飞魄散，两眼一翻，当场昏死过去。大厅内弥漫着刺鼻的焦糊味。你缓缓转过头，3天之期已到，看来你们根本没把我的话放在心上。你的声音很轻，可落在苏伯庸和苏宁雪耳中，却如同死神敲响的丧钟。陆爷，陆祖宗，饶命啊！是小人有眼无珠，是小人猪油蒙了心。这药鼎是您的，苏家的一切都是您的，求您高抬贵手，把我们当个屁放了吧！苏宁雪也爬了过来，抱住你的腿，哭得梨花带雨。天哥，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看在当年婚约的份上饶我一命，我愿意给你做牛做马，让我干什么都行。看着脚下卑微的像尘土一样的两人，你心里只浮出4个字儿，真让人反胃。滚开！机会我已经给过你们，既然你们选择背叛，就得承担背叛的代价。你走到青铜药鼎前，单手轻松托起那重达数百斤的药鼎。苏家从今天起在星海市除名。你没有亲自动手杀他们，因为你根本不屑。可你留下的这句话，已经等于宣判了苏家的死刑，失去所有底牌，又得罪了你这种不可名状的恐怖存在。星海市那些豺狼虎豹，今晚就会把苏家吞得连骨头都不剩。夜色如墨，卧龙山云顶天宫。你把青铜药鼎安放在净室中央，这尊药鼎名为九龙神农鼎的仿品，虽然只是仿品，可内部却刻着极为高明的聚灵阵法，能够成倍提升炼药成功率和药效。这也是玄冥宗如此眼馋的原因。有了这尊鼎，你就能开始炼制真正适合渊龙诀修炼的淬龙丹了。
大厅内气氛透着几分古怪。楚行婉他身后站着几名楚家的高级供奉，地上摆满了10几个精致玉盒，里面装的正是你点名要的百年野山参和何首乌。而另一边，冷如霜推着坐在轮椅上的慕容秋水也缓缓来到了大厅。慕容秋水那种不沾烟火的清冷气质，让见惯美女的楚家供奉们都不敢多看。星海市第一名媛和帝都第一仙子，两人虽未开口，可空气里却隐隐弥漫着一股无形交锋的味道。楚小姐，好手段，短短1天时间就能调来这么多百年灵药，不愧是星海首富家的大手笔。慕容小姐过奖了，能替陆先生办事，是我楚家的荣幸。要是慕容小姐身为天心阁的幕后老板，特意跑到这荒郊野岭来，难不成也想和辛婉抢这份差事？抢？我慕容秋水从来不屑与人争抢，我和陆先生是合作关系，先生救我一命，我为先生寻找顶级天材地宝。楚小姐那些凡俗炒菜，恐怕先生用不了多久就会看腻。行了，都闭嘴！你的声音从2楼传来，打断了这2位天骄之女的暗中较劲。你缓步走下楼梯，目光扫过地上的玉盒，心里还算满意。楚行婉，你这次办得不错，这些药材品质很高，算你过关了。楚行婉听到这话，脸上的寒意瞬间化作灿烂笑容，还挑衅地瞥了慕容秋水一眼。你走到主位坐下。慕容秋水，你今天过来最好是带了好消息。先生，秋水今日前来，除了向您汇报药材搜寻的进度，更重要的是带来一个可能对您不利的情报。哦，先生昨夜覆灭王家，又在今日斩杀玄冥宗特使，玄冥宗宗主已经震怒，并且在国际暗网的地下悬赏榜上发布了针对您的必杀令。悬赏金额高达10亿美金，10亿美金的悬赏令，这种天价悬赏足以让那些藏在世界阴影里的顶级杀手全部出动。而且，根据天心阁情报网探查，已经有暗网排名前10的杀手组织血骷髅接下了这份悬赏。他们最擅长的就是无孔不入的暗杀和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先生，敌人在暗，我们在明，秋水建议您这几日暂时避其锋芒。天心阁在海外有一处绝对安全的秘密堡垒。暂避锋芒。随手将那份绝密情报丢进旁边的垃圾桶。你站起身，走到落地窗前，俯视脚下灯火辉煌的星海市，那双深邃眼眸中再次浮现出令人心悸的暗箭模样。区区几只躲在阴沟里的老鼠，也配让我退让？他们要是不来便罢，若是敢踏进龙国半步，我会让他们明白什么才叫真正的深渊。夜风疯狂呼啸，卧龙山巅的云顶天宫被一片肃杀气息彻底笼罩。慕容秋水和楚行婉并没有离开，两人像是达成了某种微妙默契，都想亲眼看一看你这个被众人奉若神明的男人究竟要怎么面对那个让全球富豪听到名字就胆寒的暗网第一杀手组织。凌晨2点，正是一整天里最黑的时辰，也是人最容易疲惫犯困的时候。来了。你盘膝坐在大厅沙发上，猛然睁开双眼，眼底掠过一缕耀眼的暗金光。慕容秋水和楚行婉同时怔住，他们根本没有听见任何动静，就连外围巡逻的天煞暗卫也没有传来半点警报。冷如霜，护好楚小姐和慕容小姐推进内室。仿佛只是在交代一件再普通不过的小事。冷如霜常年徘徊在生死线上，对危险的感知远远超过普通人。这一刻，他也察觉到了一丝异常，立刻推着慕容秋水，又拉着楚行婉迅速往后退。就在他们刚推进内室的刹那，一道低沉的巨响撕裂夜色，一枚足以贯穿轻型装甲车的特制穿甲弹瞬间轰碎云顶天宫号称防弹的落地窗，径直射向你的眉心。距离你眉心只剩半寸时，你慢慢抬起右手，食指与中指轻轻一夹，空气里荡开一圈肉眼可见的波纹。暗网排名前10的杀手组织，就只有这点本事。屈指轻轻一弹，那枚穿甲弹以比来时快10倍的速度，沿着原本的轨迹倒射而回。卧龙山外围一棵百年古树之上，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第一击失手潜伏在黑暗中的血骷髅杀手们立刻意识到碰上了硬茬，彻底放弃暗杀计划，改为正面强攻。数十道穿着高科技夜行衣的身影，宛如鬼影一般从四面八方冲入大厅。他们手里不仅握着锋利的钛合金忍刀，身上还挂满了各种高爆手雷和毒气弹。血骷髅首领有令，绝不留活口，立刻动用毁天雷！10几名杀手同时抽出腰间的高爆手。元龙领域阵，一股近乎实质的暗金色气浪以你为中心爆发开来，仿佛海啸一般朝四面八方疯狂横扫。大厅内名贵的红木家具、水晶吊灯，在接触到气浪的瞬间便化为齑粉。那10几名正要投掷手雷的杀手，只觉得身上猛地压下一座万丈巨山。数十名令国际刑警都无计可施的顶尖杀手，在你的渊龙威压之下，甚至连反抗的念头都还没来得及升起，那些高爆手雷连拉环都没能拉开，便被真气彻底碾成粉碎。透过门缝看见这一幕的楚行婉和慕容秋水已经震撼到彻底说不出话。这哪里还是什么武道，这分明是超越人类极限的神技。冷姐，你看见了吗？他真的就是神。既然都来了，就别再藏头露尾了。堂堂玄冥宗宗主，跟在一群不入流的杀手后面捡便宜，
也不怕丢了宗师的脸，真是个狂到没边的小子！卧龙山顶的夜幕之中，忽然飘落下一道黑色身影，来者是一名身披黑色道袍的老者，须发全白，可脸色却红润的如同婴儿。他踏空而行，每迈出一步，脚下都会凭空绽出一朵黑色莲花虚影，令空虚步步不生莲。这是传说中超越宗师境界，半步神境才有的手段。先生小心，他就是玄冥宗宗主顾天河。顾天河缓缓落在云顶天宫废墟前，阴冷的目光死死锁定在你身上。而在顾天河身后，还跟着一个如同烂泥般狼狈的女人，正是苏宁雪。此刻的苏宁雪头发凌乱不堪，脸上满是污垢。自从苏家覆灭之后，她一路东躲西藏，受尽了冷眼和羞辱，最后被玄冥宗的人找上。陆渊，你这个恶魔！顾宗主一定会替天行道的。苏宁雪一看见你，立刻发出歇斯底里的尖叫，眼底全是疯狂到扭曲的怨毒。你连眼角余光都没分给他。你就是那个所谓玄冥宗的宗主，为了一个仿造的青铜药鼎，千里迢迢赶来送死。庶子狂妄！老夫闭关整整10年，今日才终于神功大成。你杀我宗门执事，又夺我宗门重宝，报仇雪恨。今夜老夫便要抽干你的精血，再用你的头颅来祭我玄冥大旗，玄冥阴煞手。刹那之间，天地间的温度骤然暴跌，无数黑色冰霜在空气中迅速凝结。一只足有房屋般巨大的黑色巨手，由极寒真气汇聚而成，裹挟着足以冻结灵魂的恐怖气息，朝着你的头顶狠狠抓下。好恐怖的阴煞之气！慕容秋水本就是九阴绝脉，对这股气息最为敏感。隔着这么远的距离，他都觉得全身血液像是要被冻住。面对这毁天灭地的一击，你却忽然笑了。玩冰，你怕是找错了对手。你深吸一口气，体内的元龙之气如同火山喷发般彻底炸开。你不但没有后退，反而迎着那只黑色巨手一拳轰了出去。一头10丈长的暗金色元龙虚影咆哮着从你的拳端冲天而起，那是由极致纯阳的元龙之焰凝聚而成。暗金龙影与黑色冰霜巨手在半空中狠狠撞在一起，没有半点悬念，至刚至阳的元龙之焰瞬间把那股阴煞之气蒸发得干干净净。龙影去视不见，带着毁灭一切的威能，直接轰在了顾天河胸口上。什么？纯阳真火？这怎么可能？顾天河脸上的狂傲瞬间变成了无尽惊骇，他引以为傲的护体罡气在元龙之焰面前连半秒都没撑住，直接像纸糊一样被撕碎。顾天河整个人像断线风筝般倒飞出上百米，重重砸在山壁之上，一拳半步神境的玄冥宗宗主当场重创。你到底是什么怪物？能接我一拳不死，你勉强算个大点的蝼蚁。每往前一步，身上的气势就更胜一分。苏宁雪彻底傻了，她把所有希望都压在顾天河身上，以为能轻松捏死你。看着一步步逼近的你，苏宁雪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了。苏宁雪，你这一生最大的悲哀就是永远看不清自己的位置。你甚至没有为他停下半步，直接从他身边走了过去。对这种蝼蚁，无视才是最狠的惩罚。失去一切的苏宁雪，下半辈子只能在无尽悔恨和底层泥沼里苟延残喘，生不如死。拿来。什么？你玄冥宗100年的底蕴应该都带在身上了吧？交出来留你全尸。想抢我玄冥宗底蕴，做梦！老夫就算死也要拉你垫背！玄冥自爆大法！顾天河体内真气开始疯狂逆转，身体像气球一样迅速膨胀起来，一股毁灭气息正在疯狂酝酿。半步神境，强者自爆，足以把这半座卧龙山夷为平地。在我面前，你连自杀的资格都没有。你眼神一寒，并指成剑，一道暗金色剑气瞬间洞穿了顾天河的丹田。他瞪大双眼，死死盯着你，最终生机断绝，倒地身亡。你随手一搜，从顾天河怀里摸出一个古朴的乾坤袋，打开一看，里面除了大量极品灵石，还有几株散发奇异光芒的灵药——100年雪莲、赤焰珠果。不错，再加上楚星晚送来的药材，足够我用青铜药鼎炼制一炉翠龙丹了。接下来的3天，你彻底封锁了云顶天宫，你将青铜药鼎置于灵泉之上，引动地下灵火，开始闭关炼丹。楚星晚接手了星海市的烂摊子。王家和苏家覆灭后留下的产业，在天煞商会的武力震慑和楚家的商业运作下被迅速整合。短短3天时间，星海市的格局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而楚星婉也因为坚定站在你这边，成了星海市无人敢惹的第一女王。至于那个曾经心高气傲的苏宁雪，则被发现流落在星海市最脏乱的贫民窟里，疯疯癫癫的乞讨。3天后，卧龙山顶，原本晴朗的天空突然乌云密布，隐隐还有雷声滚滚。云顶天宫深处，一股浓郁到化不开的药香冲天而起，甚至在半空中凝成了一片五彩祥云。这是丹劫，传说中只有绝品灵丹出世才会引动天地异象。先生到底练出了什么仙丹？一声震耳欲聋的龙吟从净室中传出，紧接着那尊青铜药鼎冲破屋顶，直冲天穹。在顶盖打开的一瞬间，3枚金光璀璨的丹药犹如流星般想要遁走。想跑？
你大手一挥，将3枚翠龙丹尽数抓入手中，你直接将其中2枚吞入腹中。原本只是一道虚影的渊龙，此刻竟然在你背后生出了真实鳞片和龙角，渊龙诀第2层突破。此时的你虽然只是静静悬浮在半空，但身上散发出的那股威压，让整个星海市数百万人都感到一阵莫名心悸，仿佛有一尊远古神仙正在俯瞰人间。你缓缓落地，气息内敛，再次变回了那个温润如玉的年轻人。恭喜先生，神功大成。这是你这几天办事的赏赐，此丹可洗毛伐髓，让你脱胎换骨。你不是想做我的丫鬟吗？哼，没有点自保的实力，带出去也是丢脸。多谢先生恩赐，幸完此生，生是先生的人，死是先生的鬼。他清楚，有了这枚丹药，他就真正踏进了你所在的那个神仙世界。你的寒毒最近怎么样了？托先生的福，渊龙之焰太过霸道，秋水现在已经能短暂行走半个时辰了。而且，先生让人寻找的3种绝顶灵药之一——真龙之血，天心阁的情报网有线索了。哦，在哪里？在帝都，准确来说是在帝都第1古武世家龙家的手里。龙家镇守龙国气运100年，据说他们家族禁地深处就封印着一滴上古真龙精血。帝都龙家师傅当年定下的9封婚书，其中地位最高、身份最神秘的一位未婚妻，似乎就是帝都龙家的天骄娇女龙清影。看来这帝都，我是非去不可。星海市的篇章已经结束，可这不过是你踏上吴江地图的第一个小跳板罢了。次日清晨，星海市国际机场，一架造价昂贵的私人专机静静停在跑道上。楚星婉站在舷梯旁为你送行。服下翠龙丹之后，她的气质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原本只是凡俗美貌，此刻却多了一股空灵飘逸的仙气，隐隐有踏入武道大门的迹象。先生，星海市这边，星婉会替您守好基本盘，只要您一句话，楚家1000亿资产，随时听候您的差遣。好好修炼我传你的导引术。机舱内，慕容秋水和冷如霜已经等候多时。作为帝都慕容家的大小姐，慕容秋水将作为向导，陪同你前往那个藏龙卧虎的权力中心。先生，帝都水深，不仅有龙家这样的庞然大物，更有无数隐世宗门的眼线。我们此行，你在真皮沙发上坐下，端起一杯红酒，轻轻摇晃。水深，那就把这水搅翻。龙家若识相，交出真龙之血便罢；若是不识相，这帝都第1世家换个人做也罢。从黑岭监狱破关而出的那一刻起，你的命运就已经注定。元龙出世，注定要翻江倒海，踏碎凌霄。伴随着巨大的轰鸣声，私人飞机冲上云霄，直奔北方帝都而去。而在飞机下方那片广袤的龙国大地上，一个属于你的无疆无界的无敌传说才刚刚拉开序幕。这是我叶家供奉100年的血尸老祖，拦住他，别让他走出叶家！不，那是老祖的命门。全明3藏：藏身、藏魂。第3藏，我的藏命符。先生，帝都不比星海，龙家禁地，连宗师都不敢侵入。所以，真龙之血在龙家，他们未必会交。本就是我的，他们交出，我便收；不交，我便取回。还有一事，龙清影恐怕不知道婚书的存在。龙清影，龙家天骄，帝都第1女武神。今晚龙门宴，龙家可能宣布他与叶惊鸿联姻。陆先生、慕容小姐，帝都机场即将到达。小姐，龙家的人。他们来得倒快。看来他们知道我来了。陆先生、慕容小姐，外面有人要求登机。先生和小姐尚未下机，他们凭什么？对方说奉龙家家主之命。让他们进来。慕容小姐，许久不见。龙管家，龙家什么时候学会不请自来了？慕容小姐误会了，龙某奉家主之命来处理一件小事。你就是陆渊，你就是陆渊，
家主有句话要我亲自带给你。秋水，你的九阴寒症稳住了。陆先生出手了。陆先生，慕容家已备好住处，龙门宴在晚上，不如先去龙家。现在，龙家已经知道龙三被赶下飞机，那龙门前必有重兵。开车。那就是龙门，龙家百年规矩，没人敢硬闯。300龙甲卫，劫阵曾让宗师都难以脱身。先生，龙家这是要在门口立威。来者止步！我是慕容成业，今日陪陆先生赴龙门宴。龙家有令，陆渊辱我龙家，先跪下，等候家主发落。这就是龙家的规矩。入龙门者，先进龙家。跪！陆先生，小心！龙甲卫不是普通护卫。我慕容秋水，站陆先生这边。秋水，龙家若要他跪，便先问我答不答应。小姐在哪，我在哪。一个慕容家的病女，也敢替无名武者撑腰？让开！哼，不跪，还敢命令龙甲卫结阵！结阵！战阵已成，宗师入阵也难以全身而退。最后一次，跪下！你们不配！压阵！陆先生，不可能！龙鳞战阵一脚就破了。我说过，这种阵拦不住先生。龙门还不配拦我。什么声音？龙门方向出事了。龙甲卫在外面，谁能闯到这里？看来那个星海来的小子比你们想的更狂。有意思，杀我玄冥宗特使的人终于来了。家主，龙甲卫败了！你说什么？300龙甲卫，龙鳞战阵被陆渊一脚踏碎。一脚？那可是龙甲卫。
放肆！闯龙门，拜龙甲位。年轻人，你知道自己站在什么地方吗？找到了。站住！青影今晚定亲的人是我。陆渊，你踏碎龙门，又闯我龙业，真当龙家无人？龙业联姻是两家定下的局，你闯进来，不是抢人，是打两家的脸。敢叫龙业联姻，他疯了！你是谁？叶家少主叶惊鸿，不认识。年轻人，帝都的局不是谁都能陷。我不同意。青影，今晚是龙叶两家定下的。我不是龙家和叶家的交易品。我的婚事我自己决定。青影，注意你的身份。我正是在守我的身份。好，龙青影，你可以任性，但龙家不能。小子，你以为他拒婚，你就有资格站在这里？让开！你闯龙门辱叶家，坏联姻，到现在还装不是为他而来。你们的婚事与我无关，我来取真龙之血。真龙之血，狂妄！真龙之血是我龙家镇族圣物，你一个外人也敢开口来取？我说了，是取，不是求。辱我龙门，夺我圣血，死！敢闯龙家，你死定了！太弱。龙家主输了，一掌都没接住。你敢伤我龙家家主，挡路而已。能压龙天阙，难怪敢闯龙门。刚压过宗师，气息正乱，玄冥寒劲专破武者护体之气。你越强，越容易露出破绽。真人有把握？哼，足够。玄冥寒爪，玄冥寒爪！邪门歪道，不可能！因为他不配。你没资格问。银河真人也倒了。
回应你。不可能！禁闭100年，从未这样过。因为他知道我来了。拦住他！谁敢让他进禁地，谁就是龙家的罪人。龙家主，今日之事，你总得给叶家一个交代。青莹，你要帮他。我只是不想再被你们决定。青铜门只有龙家血脉能开，我带你进去。这些龙纹在醒，不是龙纹醒，是他在等我。真龙之血，他在照我，也在怕我。他在排斥你。不是排斥，是惧。这不是普通龙气，收。真龙残念被压住了。残念而已。陆渊，别全取。龙家守了他100年，至少留3成。九婚不是姻缘，是9道封印。九婚不是姻缘，是9道封印。7成。够了。你的气息稳住了，还差一点。果然，刚承受真龙之血的冲击，你气息还没稳。叶景洪，谁让你进来？我不来，怎么替你收场？我从未答应过你的婚约。那就等我拿回一切，再听你解释。刚炼化真龙之血，你还压得住地基吗？叶惊鸿，住手！青莹，让开！今日之后，龙叶2家的婚约，谁也改不了。你话太多。什么？玄冥宗就教你这个？不可能！
我有叶家传承玄冥秘法，怎么会输给你？你不是气息未稳？是你太弱。龙灵影，你看清楚，我才是帝都的。我父亲不会放过你。我等着。叶家不会罢休。那就一起算。这是……你替龙家守住3城，这一缕接好。宗师境，这份因果我记下了。跟上。惊鸿，不！陆渊，你竟让惊鸿死在禁地！是他先越界。他是叶家少主。是玄冥宗看中的天才，然后呢？我要你为惊鸿付出代价！血令出，叶家死士绝不退后。叶家死士只认血令，出手从不退。他们不是蓝人。是封路，拿下他！我来。不用。血令死士全都倒下了。叶家的底气就这些。你到底是什么怪物？清算的人。陆渊，这里是龙家，你敢连叶家和龙家一起踩？请老家主，快请老家主！父亲，龙老家主，我儿命丧禁地，叶家颜面尽毁，今日还请您给个说法。你身上有陆先生的气息。父亲，陆先生是……你不配问。3年前，陆先生留下真龙之血，也留下了一句话：父亲，见此人，如见陆先生。少主，旧约是，陆先生说，
少主来时，龙家必须开门，奉还真龙之血。可龙家守了3年，供奉了3年，帝都谁不知道那是真龙圣物？守久了，就敢把钥匙当门主了？真龙之血从来不是龙家祖产，那是陆先生寄存在龙家的东西。你们龙家只是看门的。所以龙家守了3年，守到最后，忘了自己只是开门人。就算如此，玄冥宗也不会放过他。你儿子先行偷袭，后果自负。叶家的闹剧到此为止。叶家越界之事，今日起一并清算。你敢！你没有资格在这里颠倒黑白，还嫌龙家不够丢人？少主，陆先生还留了一样东西，在哪儿？后山。臭小子，看到这封信，说明你已经拿到真龙之血了。老头子，少主，陆先生当年说过，这封信只能您看。九龙封天盘，9封婚书，不是姻缘，是9盏灯，9道封印。9灯，你身负渊龙命格，是钥匙。渊龙当年被分镇9处绝地，9灯未燃，不可贸然激起9脉，怕我反噬，不是怕，是怕你醒得太早。4灯已亮，我也是其中之一。现在知道不算晚。第5灯未归，苏宁雪，第5灯是他。他退的是婚，不是命。少主，陆先生可还留下别的交代？有。黑令门再开时，走出的未必是他。黑令门再开时，走出的未必是他。那会是谁？他没写。先生，叶家势力在帝都南区频繁调动，玄冥宗眼线也开始露面。第5灯有异动。还没亮。他们放出消息，3日后玄冥宗少宗主亲临帝都。玄无极，他们要先生3日后到龙庭山庄外，给玄冥宗一个交代。少宗主玄无极30不到，曾接连击败3名宗师级高手。少主，他若只为复仇，反倒简单，怕的是他盯上的是这面盘。那就让他来。 3日之内，帝都不会平静。正好，这3天，让藏在暗处的人都露面，省得这局棋看不清。惊鸿折了，苍山也折了。陆渊不付出代价，我叶家这口怨气咽不下。老太君，玄冥宗少公主3日后才到，现在动手，
会不会太急？谁说我要先动陆渊？去星海带苏宁雪回来。那个退婚羞辱过陆渊的女人，旧婚约就是最好的钩子，还有他手里的玉佩，玄冥宗点名要看。人要活的，我要让他跪在我叶家祖宅台前。你们是谁？苏宁雪，这里是苏氏集团，你们想干什么？叶家要带的人，苏家拦不住。别过来！老太君果然没猜错。怎么会？别碰玉，封住他，带走。陆渊到底做了什么，让你们这么怕他？叶惊鸿、叶苍山，连玄冥宗阴鹤真人都折在他手里，你还当他只是黑领出来的废人？拿了钱，别再纠缠苏家。原来我一直看错了，后悔晚了，带走。有人动了他。苏宁雪不是已经退婚了吗？他可以退，但第五纹未灭，外人不能回。要动身吗？不用。第五纹还在。叶家要活口，他暂时死不了。所以你要等他们把局摆到帝都。让他们送来。第五纹不能灭。先生，灭不了。等他到帝都，叶家会知道，请神容易，送神难。别看了，从今晚起，苏家护不住你。那是他不解释，不是自卑，是不屑。陆渊，这一次你会来吗？苏小姐，别等了，陆渊未必会救你。他没有救我的理由。现在才明白，当初你退婚羞辱他，可不是这副样子。是我有眼无珠。他败叶惊鸿，震叶苍山，连玄冥宗阴鹤真人都折在他手里。你呢？你却把他当成任人看低的废人。他不来也好，仿佛所有都沉入了冰底。你说什么？他若不来，至少不会因为我被你们算计。统领，寒气又起来了，风铃阵。别碰我！你现在还不能醒，你现在还不能醒。他身上的寒气还在，风铃针只能暂时压住，
再练一次我就压不住了。快，去祖宅！叶家祖宅。我以前总以为他配不上我，原来是我从没资格看清他。带上进阵台。还撑得住吧？老太将，他体内寒气还在，风灵针暂时压得住。那就好。他若现在倒下，这局就少了最关键一步。老太君，他真会来？他刚踏碎龙门，就不会容许叶家拿他的旧婚厨做棋。今日他一定来，来了就别想轻易走出叶家。他就是当年拿成了叶家羞辱陆渊那个，就看陆渊还救不救。他们说的没错。苏宁雪，都是因为你，我哥才会落到今天。叶惊鸿不是我害的。你不是退婚了吗？他凭什么还会来救你？我没想让他救我，我只是想跟他说一句话。现在才想低头，晚了。我只想说一句，可惜他不会来了。你真的来了？话还没说完，不是吗？陆渊，你终于入局了。排场不错。这是给我儿孙送葬。不够。放肆！拿下他！你想救他？认输吧，把你身上的力量交出来，我可以让他暂时活着。陆渊，不要！我不值得你这样做。闭嘴！你刚才说让我认输。不错，叶坤。陆渊，再往前一步，我就让他先付出代价。我数到3，1、2，别管我。3，动手！站好。这东西没灭，你就不能逃。我明白。记住这次。不是继任，是借他引你入阵玄冥宗的气息。好，朕正缺这一口契机。陆渊，你以为救了他就破了局？玄冥血祭阵，起！玄冥宗4大玄位，玄冥宗出手了。阴鹤真人败，是他轻敌，可你已入此阵，玄冥阵力会封住你的契机。锁！陆渊，入了这座玄冥禁阵，你就别想安然走出去。叶家疯了，连我们也被阵法牵连了。只要能困住他，今晚这座宅院付出什么代价都值。小姐，这阵在抽所有人的气息。
别废话。少公主有令，跪下束手，还能少受些苦。玄冥宗的人都这么吵。锁魂！成了，给我压住他！锁魂链已锁住心神，大宗师也撑不过3息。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那些黑雾被化掉了。就这？不，停下！撤阵！撤不了，玄冥之气被他反噬了。既然来了，就别走了。陆渊，你敢动玄冥宗的人，少宗主不会放过你。我等他。4大玄位没了，这不是为何？这是把真理送到他手里。陆渊，又怎么了？我知道你不会原谅我，我也不是求你原谅，对不起。以前是我有眼无珠。第5灯，天双灯，燃。第5灯亮了，下面还有东西。陆渊，这是我叶家供奉100年的血尸老祖，拦住他，别让他走出叶家！小心！我来等。不用。这力量超过宗师巅峰。阴气里有一丝渊龙残息。渊龙残息？滚出来！不，那是老祖的命门。它不是你叶家的东西。不可能！还有吗？陆渊，放过我！叶家愿意臣服。晚了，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你越界了。叶家武者，交出兵器与武库令牌，3日内退出帝都武道争斗。叶家产业3日内交慕容家接管，再敢反扑，叶家便没有第2次机会。司令，我会把欠自己的路走完。跟得上就跟。我会跟上。玄冥宗的气息，4大玄位的消息传回去了，3日之约，恐怕提前了。提前好，来得正好。少宗主，4玄位全灭。
陆渊，有意思。传令，今日入帝都。叶家真败了，撑不住就回星海。我不回。以前是我逃得太多，这次我想看清楚。玄冥宗，你就是陆渊，你就是那个少宗主。见少宗主还不跪下！让殷鹤和4大玄位都折在帝都，还敢这么站着？几个废物，也值得你专程来善后。天双命，九阴命，真龙命。陆长生把灯藏得不错，可惜灯会自己发光。你知道九灯？你真以为玄冥宗是为几个失败者来帝都？他们败不败，本少宗主不在意。我来是渊龙命。看来陆长生留下的信你看过了，可惜他没告诉你全部。陆渊，交出九龙封天盘，交出真龙命元，引你入隐门，做玄冥宗圣子候选。是不是已经很大方？拿我的东西带走我同伴，再赏我一条锁链。陆渊，隐门不是帝都，玄冥宗也不是叶家。说重点。重点就是你现在还只是一个容器，容器，而你们也不是什么命运选中的九灯，你们是灯芯，灯芯燃尽，容器才会开，开给谁？你现在还没资格知道。你笑什么？笑你们想的挺美，想瓜分我，你们有这个牙口吗？既然不交，那本少宗主亲自来取。跪下！少公主级别，果然不是殷鹤那种废物。麻烦的不是法相，是命数。陆长生替你遮了命盘，可惜裂口还在。看出来了，还废话？玄冥三藏，藏身。藏魂，那些黑影在冲击他的心神。别进去，命数局里乱动会拖他。还有吗？当然有，这一藏专藏你的命盘裂口，第3藏藏命。命格被牵动了，看见了吗？他在逼渊龙行。渊龙若失控，第一个反噬的就是你。闭嘴！撑不住了吧？陆先生，不可能，灯芯反过来护住了容器。你刚才说我会被吞，那你看清楚了。我的藏命符！你敢！你话太多。少宗主跑回来了。陆渊，今日只入本少宗主记下了，3日后玄冥宗山门，你若不来，楚家、苏家都要替你承受玄冥宗的怒火。先生，3日后去吗？3日后玄冥宗山门，你不来，楚家、苏家一个不留。北邙玄冥宗是隐门山门，3天够他们把山门摆成死局。他威胁楚家和苏家，山门早不能等。一定去，可3日后还能引动陆渊反噬。玄冥宗背后不止寻仇，所以更不能等。先生的意思是？他让我3日后去，我为什么按他的时间？今晚。陆先生，我看
看到北方了，你看到玄冥宗了？不止。那是什么？渊龙残息，北邙山下藏着东西。它不是死物，它像在等人。我看不清全貌，但能确定那里有第二节渊龙残躯的气息。够了，那北邙就不是复原，是夺骨，也是察局。备车，明日天亮前出发。是。我马上动身去帝都，明早之前能到。你同行。好，我也去。你现在去，只会成为破绽。我知道我说，但我不想再被人当成你的软肋。想去可以，但今晚先过明影这一关。战场上闭眼，就是把破绽交给敌人。别尽力，必须要做到。我学。好。战场上闭眼，就是找死。我知道，知道没用。你现在这点本事，上北邙只会拖命。那就别让我拖。先稳住呼吸，看剑，不看自己会不会怕。怕就会慢，慢一步，死。我不闭眼。我做到了。只是一瞬，那我就练到下一瞬。够了，别总想着赢，先活下来。我明白。老头子。黑灵，师尊，陆渊明日回来，第二节元龙谷也在等他，九脉也在找陆渊。北邙山下面的东西也在看我们，是第二节龙骨。不是他本体。山门方向有阵气，但真正的龙骨残息偏了，有人故意引路，也可能是龙骨先伸出来的手。改道。这里不像活人走的路，站我身后。这些阴魂不是拦我们，他们在怕。别往前，那东西会吞人命。会吞人命？吞的是弱者。那不是主体，只是外骨。那就拆了它。有残息护着。我稳住气机，胸口外骨在控它。战场上闭眼就是找死。慢下来。够了。先生，小心气机反冲！你也配称龙？我真的帮
上忙了。一瞬，也算。真正的第二劫还在山门地下，他们知道我们来了。那就进去。山门开了，阵也该亮了。龙骨就下面，他知道你来了。那就让他等着。装神弄鬼，别散，阴气在噬命阁，我撑得住。敢闯山门者，休想全身而退！这种货色不用他动手。先压住真龙命。轻盈，左。第二条在地下。满一寸，也够。不错。雾灯共鸣越来越稳，所以先断灯，开阴河。他在断五灯，那他会反噬。想逼我反噬？没了五灯，你还能撑多久？阴河只是第一口网，元龙反噬被引出来，镇山鬼王才闻得到他。先压住星魂命。他看阵眼，谁也别碰。三息，我只能稳三息。星婉，看，那里左侧第三块石碑下是银珠。拦住陆渊！挡路！他找到银珠了，让他碎。师尊，阴河破了，第二层网才落得下去。还想反扑？虎灯回来了，不，还没完。阴河破了，正好，起镇山禁卫。不是普通尸魁，他们在吸命气，我不退。他们身上也有龙骨气息。想要龙骨，先活过这一关。不迎狮王。陆渊，你不是自称压得住一切吗？今日看看，是你镇得住他们，还是被他们拖进深渊？尸魁，不是普通尸魁，他们身上有龙骨气息。陆渊，这次你们来，想灭九灯，那就让他们看看你们有没有光。赤血归我。我也来。右脚第三步，凝血，只能一瞬。够了。胸前第三根肋骨。你只是一个还在服刑的阶下囚。锁魂灵专破命格裂痕，它们亮得越快，裂得越深。站起来！就是现在！
真山狮王100年没拜过，不可能！四尊真山狮王怎么会被他们？因为你们只看见灯芯，没看见他们是人。第2层门已破，那就进第3层。下面才是龙骨气息最重的地方。陆渊，想知道陆长生在哪儿吗？别碰水。这里的水会吞人的气息，我看到的黑河就是这里。臭小子，老头子长高了，就是眼神还这么欠揍。许就等会儿，先拔钉。黑灵那扇门撑不了多久。他的星看不清，太顺。小丫头疑心重，能活久点儿，但你再看下去，你师傅真要被钉成标本了。答对了，我拔。问，我第一次下山，你给了我什么？3枚铜钱，1张假车票，半个发霉馒头。这些破事儿，除了老夫，还有谁知道？最后一个，快问，黑灵撑不了多久。10岁那年，后山那只少鸡是谁偷的？你偷的。错了，烧鸡不是我偷的，是你偷的。陆长生倒是教出个难缠的徒弟。报名字：玄冥宗上一代圣子玄汉。30年前失踪的玄汉。30年前我来了这里，从那以后再没人敢叫我出去。借龙骨依照老头子的气息骗我拔钉，骗？你识破的太晚了。从你踏上台心那一刻，吞龙台已经醒了。他的元龙气在被抽走。先生，反噬被引动了。元龙命，不过是送上门的元龙气。送上门，你也配？入了台心，气机就由不得你。不是这些，是魂线。你们敢！不可能！龙台只认元龙命，怎么会逆流？因为他吞错人了。龙骨的气息还没停。好，很好。既然借不了你的手，那本座自己来。他要镇猎锁龙钉。陆渊，你以为破了吞龙台就赢了？30年了，破我的台，那就先断你们一盏灯。30年了，本座终于自由了。站稳，别推到我剑外。陆渊，30年前的玄冥圣子有多强，你马上就知道。陆渊后退了，他的骨已经不像人骨，
龙骨残息还在他体内动，这样才有点意思。你在适应我的力量，才发现狂妄！武灯吻你，那我先破最弱这一战。先生，他要破命盘，回来！宁雪，别闭眼，别总让我捞你。我不会再闭眼了。动！一瞬也想拦我？一瞬够了。敢破我的灯，这盏灯你碰不起。这一瞬不错。半人半龙之身，你压不住我。龙骨，你认的是我，助我镇压他。不对，龙骨在看他。什么？不可能！他醒了。我练了你30年，我是你的主人。不是我练你，是你养了我30年。不，本座是玄冥圣子，不该被你反噬。他气息没了。不，真正醒的是他。30年养一具玄剑已够，元龙命才配皈依。亏你，你也配？凡去，安敢逆物！他在夺命盘，裂口在扩。陆渊，醒着！容器归吾掌控。进来了，那就别出去了。不可能，容器怎会反吞我？我吞的就是你。陆渊，别松，还没稳。老头子，臭小子，别急着回来，先把第3盏真正的灯照齐。看见什么了？老头子还活着，但黑灵快封不住了。他还说了什么？找齐第3盏真正的灯。灯亮了，未必归位。山要塌了，那就冲出去。玄冥宗还有遗言吗？你真吞了第2阶渊龙骨，很难吗？渊龙越强，反噬越快，你迟早会失控。那也是以后，现在先清算你。龙骨已失，山门已断，停手！我告诉你是谁在养这节骨。拿秘密买命，晚了，
布阵。大宗师，山门根基断了，他还在借残阵。第二脉还早，五灯不能散。九灯互补，竟这么快成型，陆长生真该死！你也配提他？师尊，不是救我！无极，为师养你多年，该回报宗门了。不，我是少宗主，我是你亲弟子。玄冥夺元阵起！他连自己的弟子都不放过，邪宗没有情义。陆渊，现在才是真正开始。连亲传弟子都能舍，玄冥宗也到头了。鼓动稳盘。放肆！看哪儿？陆渊，你还不知道我辈背后是谁？拿秘密换命，晚了。今日起，玄冥宗除名。我以前连门都没看见，地下还有东西。天门，陆渊是吧？本小姐现在就去退婚。就是这儿。好，今天断干净。南宫小姐，请稍等。陆渊呢？让他出来见我。这里是龙庭山庄。我知道。告诉陆渊，南宫离来退婚了。他就是第六封婚书上的南宫离。知道就少废话。你就是陆渊？是。婚书在你手里，身边还站着这么多人，你倒挺会惹麻烦。话说清楚，没人拿你。少替他说话！我最烦拿婚约当筹码的人。说完了。你什么态度？退婚。对，本小姐今天就是来退婚的。我南宫离的人生自己做主，谁也别想用一张破纸安排我。可以。什么？我答应。看来不用打了。你答应只是你放手，可南宫家认的是这张婚书，我要断的是他绑在我命上的线。别乱动。我偏不信命。别拿命赌一口气，你也退过，现在后悔了就想拦我？我不是拦你自由，只是这婚书不是普通纸，那我更要亲手撕了它。别撕！从小到大，他们都说我命里该嫁谁，今天我自己说了算。延后命反噬，命火在反冲它本身。不用你们管。别动。退婚。对，本小姐今天就是来退婚的。我南宫离的人生自己做主，谁也别想用一张破纸安排我。可以。什么？我答应。看来不用打了。你答应只是你放手，可南宫家认的是这张婚书，我要断的是他绑在我命上的线。别乱动。我偏不信命。别拿命赌一口气，你也退过，现在后悔了就想拦我？我不是拦你自由，只是这婚书不是普通纸，那我更要亲手撕了它。别撕！从小到大，他们都说我命里该嫁谁，今天我自己说了算。
荒命反噬，命火在反冲它本身。不用你们管。别动。你。松手！你会被这火反噬！闭嘴！别硬压，会伤他命格根基。我从这里冲命脉，绕开他。动手！松手！你会被这火反噬！闭嘴！别硬压，会伤他命格根基。我从这里冲命脉，绕开他。动手！天霜降温，我来。谁要你帮？我不是帮你逞强，我是不想你被命格拖垮。我压火势。凝雪，只降温别封死，冰火交界，我来调。明白。现在。再乱动，我就压住你的火势。我没让你扶，我怕你砸坏地砖。第6灯亮了，但还在躁动。灯亮不代表真正安稳。什么第6灯？你们把我当什么了？麻烦。陆渊，还退吗？退，当然要退。但本小姐现在要先弄清楚，改日再退。我退过，也错过。你可以不接受婚约，但先看清他绑住的到底是什么。本小姐才不会像你那么蠢。提醒他看清代价，不是替他选路。刚才不算，说的人都这么说。货不错，哼，你的剑也不赖。青音姐姐的命星像被什么东西拽住了。龙清影，喂，你怎么了？喂，我刚才可没下重手。不是你。有人在你的真龙命里埋了线，切断它。现在强行切断，你的真龙命会先崩。它不是散了，是在回潮。青影，真龙池被人动过手脚。真龙池怎么会？我的命轮不到他牵。先生，他撑不了太久，我也去。本小姐倒要看看，什么东西敢阴真龙命。进地，带路。冰城，我倒要看看谁在牵我。天门，果然是你们！躲开，我试他。他能收我的火？他记住我了。停，别再给他力量。不是消散，是留下了印。所以我的真龙命也早被他记下了。他在等9灯。
少主，不能再让他吸纳，真龙池的力量会被耗尽。他想吞，就让他露出破绽。陆渊，别乱来，他能吞命格。他吞不了我。他真拿自己当诱饵，他会顺着渊龙气反压回来。那就看谁先锁住谁。先生，够了，该我锁你了。找到了，找到了。渊龙命终于敢看过来了，陆长生还能撑多久？是谁？1个月、半个月，还是3天？你们最好别碰他。你不会等，陆长生等不了，他也等不了。第3脉已经醒了。第3灯也快灭了。青影，我没事。先生，看到了什么？天门9个人，还有第3脉。第3脉醒了，第3灯快灭，是什么意思？青色，第7封婚书，不是亮灯，是被什么人牵动了，他快撑不住了。我看到了海，很多雾，很多船，还有一座飘在海上的城。他是谁？看不清。只看到一个青衣女人被困在祭台上，她手里有青色爬龙玉佩，有人要夺走她的命格之光。在哪儿？东海云城那地方不归普通规矩管，天门已经开始直接针对9灯了。去东海。我也去。你不是来退婚的？退婚什么时候都能退，先看看谁敢夺9灯命格。那就别拖后腿。你也是，吵完再去，他可能已经没命了。今晚就准备。帝都交给你。先生放心，天亮前出发。